其实我要问他的问题是，他们把那个最终储存场放在这是地表嘛哈，地往下挖的500公尺，哦，就是往地心这样的那个地方的地质是多少年没有变动过的地质？多少年？你记得吗？多少？啊？错了。可是我还是会送你毛巾。18亿万年，懂那意思吗？他们选在一个这么坚固，就是因为地表很不稳定，地表很容易有很多的什么台风啊、地震啊，什么很多的，随时会变化，很容易变化。他们就往最稳定的地心去，然后是那个岩盘是很长很长，用亿万年来算的，那么久不会变动的地方来放这个太危险的东西，这样。我问的是这个数字啊，我希望我记得的是对的。反正你们就听就，反正就是很久啊，不要介意多久哈。那个数字可能是错的，我只是想说，也许他知道的话，我就可以再更确定一次，我记得那个数字是不是对的，这样。